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到了广西省桂林市的大曲的赶集，那我们去看看这里有买哪些好东西呢？走。好，好，太好了，行，到了，行。大馆呢，水管街头，然后这两个小的是接小馆的水管街头，这个呢，啊，洗衣机水龙头，哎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啊，洗衣机。其实我想卖的东西比较是食物这样的，但是这里就有卖水龙头啊、衣服啊、植物啊，还没有找到那些适合我的，还找找吧。哎，你好，哎，这个是南瓜冰吗？对。哎，好，我就来一个。多少钱一个？4元。4元，好好。1234啊。啊，好好，知道了。啊。好好，这个嘛。你们这个赶集是每三天有一次是吧？没有，这里也每个地方的水不一样，像这个水就是258。啊，这里258，对，啊，有些地方369，有些124，啊，12134，它不是这样，三天，有些地方就三天休，啊，每个地方不同，对。那这里汉族最多吗？啊？这里汉族最多吗？还是少数民族也有？这里汉族啊，少数民族也有啊，少啊。啊。现在本来人口就少。哪有多人？你现在的人都生一个两个，有些一个都不生，还有多人？平时啊，好，谢谢啊，好，拜拜。嗯，还贵吗？我把思念寄月亮，但愿它暖你心房。你做了我冬里的人啊，就算想逃跑。这个是买什么？这个大头菜。大头菜。啊，6块钱一头，脆的，好好吃的。酸的吗？咸的。咸的，哦，咸的。啊，不用，哦，好，试一下，试一下，可以生的吃吗？可以吃，好好吃的。哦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嗯，可以啊，好好吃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哇，好酸，好像这里里面也有一种市场，那我们先去看看。但我这里看到这个现杀什么在店。好像这里那个那个狗肉也有买啊，去看一看吧。像里面也是差不多的，都是卖菜，买一些小动物啊之类的。这一个咋个卖？一个好多钱？这个20块。这个呢？这个5块。这个5块。哦。他们现在有多大？啊？有多大现在？现在啊？啊，一年啊。一年？3-4年啊。一年3-4年。哦。3-4年。哦。你看，20块一只鸡，我自己养的话，感觉可以赚钱，是吧？刚听一个人说晓不得，感觉这里的那个方言跟云南的也没有差太多吧，都差不多嘞。这边走还有什么吗？没有没有了，学校学校走啊。哦，就结束了吗？哦，结束了。哦，这个鸭子咋个卖？鸭子卖的啊，19块一斤。19块一斤。哦。今天很便宜啊。
有一些摆摊的人，他们放自己的音乐，我觉得非常赞，这样做生意最好。哎，好像这里买的东西大部分还是菜、植物这种，就是我在这边没有自己的厨房嘛，没办法煮那个豆腐、煮菜什么的，只好用眼睛看看。好，差不多觉得我找到一个地方可以来吃饭了，但是我不确定这个预计债是说这个饭都是斋饭吗？还是是说这个斋就是它的名字？我们进去看看一下吧。哎，你好，你们这边的饭是斋饭吗？哦，对，就光是白饭，其他没有的。多少钱？三块。我给你一个。三块。我觉得我点菜的时候可能有一点语言障碍，因为我点的饭就是这一个白米饭嘛，就上面放了一些东西。中文还有进步的余地吗？要坐电单车，电动车去。哦，电动车。还跑得动吗？开车早就早去。啊、哦。你靠走路来走好远的。你说的那么好，你加入我中国算了，别回去了。啊，我还是得回去自己国家嘛。都家人在那边了。在中国还好。哦。现在你找到我那个地方有个医院吧。啊。就到了。你这个时候来在中国玩耍？来中国读书，学中文嘛。哦，你在中国读书？哦，读书在云南，云南昆明。在云南。哦，吃那个米饭有点口渴，看看有没有一些东西可以喝一下。啊，这个我就来一份嘛。嗯。啊，谢谢。三块。少那点。走的。啊。好，谢谢。我笑不得这是什么东西啊，但是看起来好吃的很，我们吃一口。嗯，哇，这个东西非常好吃，我觉得。这个应该是汤圆，然后里面还有那个汁，还有一些米饭，那个汁是有一点酒的味道，我觉得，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尝错了，在评论区给我说吧。可以吗？彩棚，那个石头皮一个油粉的这个嘞。还有姜皮吧。我觉得肚子差不多爆了，吃了一个南瓜冰，吃了那个米饭，再喝了那个汤圆，差不多了，觉得可以回家了。那今天先这样咯，下次见。